嗨，大家好，我是 Enter， 欢迎收看 Enter Box。今天要来开箱的是我一直很想玩的这个磁吸接头。这个磁吸的 Type C 是来自 One More 的 iEasy 系列。那开箱时会发现里面有一个跟消费者感谢的小卡片，包装的背面也有一些特色要点，像是 10G 的传输速度、4K 影像传输，还有可以充电100瓦。包装的部分我也蛮喜欢的，因为它都是用纸来固定，而不是用一般的塑胶或是保丽龙。那马上就来试试看哦。哦，这个感觉很疗愈耶，这个磁力的感觉很好玩。哦对了，那这款呢是平款的，它还有另外一款是 L 型的，我们马上来看看。 L 型款的包装也是一样的，都是用纸结构来固定。平款跟 L 型款的接头是可以交叉互用的哦，所以很方便。实测连接装置的这个小头重量大概是2公克左右，而平款整套的重量是 7.6 公克， L 型款整套的重量大概是 6.6 公克左右。那一边开箱把玩也和大家一边聊聊，主要呢就是因为现在的 MacBook Pro、 MacBook Air 都拿掉了 MagSafe， 对平常使用笔电来说，要用 Type-C 充电时就会怕怕的。那其实换个角度来说，就是 MagSafe 真的是很成功，它给了消费者很大的安全感，所以苹果一旦拿掉了这个功能，用笔电就真的有点回不去了。还记得当时大家都是一片哀嚎啊，过去大家拿着 MacBook 最自豪的就是那颗会发亮的 logo， 银色的铝基壳上面最明显的就是那颗苹果，那么或许第二名就是 MagSafe 了。不管是平常充电可以迅速连接，同时也起到保护的作用，还有优雅的指示灯，开会无聊时还可以对着萤幕发呆，或是拿着充电线在笔电上来回插拔，非常舒压呢。那以我个人的经验，以前在用 MacBook Air 跟 MacBook Pro 的时候，就已经练到可以单手把笔电放在桌上的时候，让 MagSafe 自己连上来充电。那虽然已经转用到 Type-C 的 MacBook Pro 好几年了，那但是最近刚好手上用了这个 iEasy 以后，其实大概花几分钟就把以前的手感就抓回来了，所以现在可以跟以前一样，把笔电放在桌上，就靠磁力让充电线自己过来充电了。那这个看起来虽然有点像耍帅的成分，但当你手上有拿很多东西的时候，还要把笔电接上充电，所以这个技巧其实还是蛮实用的。 One More 的 iEasy 最近又出了第三代哦，不过没关系，我们先从第一代开始讲。第一代就是单纯的充电，体积是最小的。如果你平常就是纯充电的使用频率是最高的话，那么笔电和手机我优先推荐是使用这个。那第二代呢，就是我们现在在玩的这一个，这个是支援 USB 10GB 的传输速度的款式，推荐给同时需要充电又需要 USB 快速传输资料的电脑或手机。那第三代则是最近刚上市的 Thunderbolt 3的款式。这次我们主要开箱第二代，而如同前面开箱看到的，它还有细分两种样貌，平款的一面是指示灯，另外一面是 One More 的 logo， 只要连接上装置，指示灯就会亮白光。那另外一款 L 款就是我们现在手上这一款，它的指示灯是在顶部这边，当连接上装置的时候，绿灯就会亮起。 iEasy 总共有两种颜色可以选择，一个是银色，另一个是灰色。那我会建议未来可以出个金色还有粉金色，我觉得会更棒。如果呢你买了平款或 L 款的，两款的头是可以交叉使用的哦，所以使用性上是很方便的，不用担心不相容的问题。但是每一代之间的 iEasy 接头就是没有共用的了，所以不要拿第一代去接第二代，拿第二代去接第三代，这样是接不上去的哦。那其实磁吸接头也出来挺久的，但是呢这颗是可以支援到 USB 3传输的磁吸接头，相较一般只能充电的磁吸接头， iEasy 的第二代支援 USB 的传输，那么这一款的可玩性就会非常高了。那既然厂商包装都说它有支援 USB 3.1 能够达到 10G 的速度，那我们肯定是要来测试一下是不是这么厉害啊。这次我们搭配测试的设备是 MacBook Pro 和 TQ 的583 SuperFast。 那这颗583 SuperFast 的 SSD 是可以达到 9000MB 的速度哦。实地测试两种形状的第二代 iEasy 在 Asia 的测试写入都可以达到 800MB， 读取可以达到 900MB， 以 Blackmagic 测速则在 800MB 到 900MB 之间，是真的可以达到 USB 3.1 Gen 2的 10G 速度。所以整体来说速度是非常稳定的，
连续读写几次也都有达到标示的速度。不过要提醒大家，传输资料时要小心不要碰到电脑或外接装置，不然有时候碰到就会让磁吸头断路，这样传输就会中断，很可能会让档案不见，甚至要格式化整颗硬碟，所以这点要多加留意。如果你注定就是手残会去碰到的，那建议还是尽量用一般的传输线，对你和资料来讲都会是比较有保障的。而我们实际测试在 iMac 上也是可以使用的，不过 iMac 的 Type-C 似乎卡得特别特别紧，平常如果是插着不动那就 OK， 很方便，就把磁吸头放到 iMac 后面，差不多对到那个位置它自己就会接上了。那包装上也有提到它是可以支援 4K 传输的，所以搭配先前我们开箱过的 4K 电视 AOC55U6090，用 MacBook Pro 透过 iEasy 转接到电视，同样能支援 4K 画面输出，这样连接电视时就不怕别人走过去没看到线踢到线，让电视或者是电脑整台喷出去的惨况了。那么在磁力的方面，我觉得 iEasy 的磁力算是适中，设计还是挺不错的，虽然有看到别人说插在笔电上有时候会连根拔起，不过实际用了一下，这样其实也是蛮方便的啊，搞不好是使用者也考量到了功能，如果平常要分开就从上下或是左右分离，如果是想要连根拔起这样子的方式，那垂直分离也可以，所以我觉得这样是蛮方便的啦，大家可以试试看。以前 MagSafe 也是上下左右很好分离，可是如果是垂直的拉的话是要比较大力的。那讲到 MagSafe 也会想到凹槽那一端其实蛮容易卡脏东西的，那 iEasy 也有类似的状况，但不用担心，清理上跟以前一样不会太难，就是擦一下就掉了。iEasy 第二代的接头是有一点宽度的，但不会卡到 MacBook Pro 上面另外一个 Type-C， 所以可以连接其他装置，但如果你想要同时放两个 iEasy 第二代就没办法咯，接头是会互相卡到的。此外我希望这个产品以后可以做小一点，这样固定插在笔电上就不会觉得凸一块的，也比较不会卡到东西勾到东西。除了支援笔电之外，当然也支援手机的 Type-C 哦，在手机上同样也支援传输资料跟充电的功能，实测用了 iPad Pro 跟 Android 的手机都是可以使用的。最近 OneMore 也推出了第三代，就是支援 Thunderbolt 3的款式，速度当然就更快咯，推荐给有 Thunderbolt 3外接装置需要高速传输的使用者。而且呢，第三代的外观也很特别，不同于第一代第二代是铝合金，第三代用的是锌合金的材质，表面也是亮光的反光处理，体积也比第二代小了很多。刚好最近手上有 UX581， 这是一台10万块的笔电脑，具备了 Thunderbolt 3， 所以透过 iEasy 第三代来连接 TQ 的 Rapid， 速度只有微微的损失，还是保持着超过 2000MB 的读写速度。那么总结来说， iEasy 帮大家重新找回了 MagSafe， 我觉得这个就是最实用的功能了。建议大家平常没有用的时候可以找个铁板，像是 L 型的书架，透过母头端的磁力固定在上面，这样收纳的时候会比较方便，线也不会打结哦。选购方面，如果你是一般使用者，平常手机都是用充电为主，那用第一代的 iEasy 就可以了，定价是490。如果是进阶一点的手机使用者，或是平常用笔电比较多会用到 USB 3的传输速度，那用第二代就比较合适。如果使用 MacBook Pro、MacBook Air 的话，会用到 USB 3的传输速度，那么用第一代搭配第二代，这样接头就不会互相卡到了哦。那第二代的定价是790元。如果是有用 Thunderbolt 3传输的进阶使用者，那就可以选择最新的第三代了，支援 TB3 的款式哦，定价是1190元。整个系列对应不同族群都很齐全，那 OneMore 有时候也会有活动，有特价的话大家可以好好把握哦。产品资讯我们就放在影片说明栏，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邀请你按赞订阅 Enterbox， 我是 Enter， 我们下期再会。